出来再。啊，就是这个味。杀了，俄罗斯的杀了。俄罗斯人每天户外必备的，飞鱼，哎呀，这肉味儿，哎，就是这个味儿，这，那谁改刀了？哎呦我去，今天智障了，兄弟们啊，看看啊。今天有这个鱼脂，哎，哎呦，哎，人生苦短，把酒倒干，来点贝加湖蔓越莓。贝加湖水深1673米，平均水深810米。啊，来，白喝了。哦，浓厚的蔓越莓的味道，贼逼香。